今天才知道桃子好不好吃，看一眼这里就知道。多亏了老果农告知的方法，一条一个准。喜欢吃桃子的朋友赶紧来看一看吧。大家好，我是鹏鹏。现在又到了吃桃子的季节，它吃起来不仅脆甜多汁，而且营养成分也相当的丰富，并且桃子其实也非常的便宜。但是就算桃子好吃，但是也得我们会挑选，否则有可能你挑的桃子不够成熟或者不新鲜，这样的桃子不仅又酸又涩，而且口感还不好。今天为大家分享几个挑选桃子的技巧，一挑一个准儿，个个脆甜多汁，来看一看吧。第一点，咱们挑桃子的时候，最主要的还是看桃子表面有没有撞伤或者虫眼等等。比如说这个桃子，我们可以看见有的地方已经坏了，甚至有虫眼之类的。因此，无论是创伤或者有虫眼的桃子都不建议挑选。如果买回来没有及时吃掉，那么放久了之后就会变味。因此，挑选桃子的过程当中，一定要挑选这种外表完整无损的桃子，挑选没有撞伤、没有虫眼的桃子是最基本的一点。第二点，桃子上面的沟壑，每一个桃子它的沟壑深浅其实是不一样的。像这个桃子，它沟壑就比较浅，那么说明这个桃子它的成熟度还不够。这是因为桃子沟壑越深，它的成熟度就越高。比如说这一个桃子，它的沟壑就相对比较深，甚至于像这样的桃子，直接用手就能给它掰开。像这样的桃子，它的成熟度就已经够了。这样的桃子吃起来也甜度较高，因此在挑选桃子的时候，尽量挑选这种沟壑相对比较深的桃子。第三点，看颜色。在挑选桃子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可以看桃子表面的颜色，应该挑选红黄相间的桃子或者红透的桃子，这样的桃子它自然成熟。而如果是青绿色或者完全红，但是没有熟透的，那么这样的桃子它口感会偏差，也就是吃起来相对比较酸涩。所以挑选桃子，我们要挑选这种红黄相间的桃子，它不仅甜度高，而且汁水还比较多，并且像这种桃子，它基本上都是自然成熟的。第四点，闻味道。没错，基本上所有的水果都会散发出它独有的果香，桃子也不例外。如果比较好的桃子，我们闻起来会有淡淡的果香，这种桃子就可以购买。而如果这个桃子闻起来没有香味，要么就是这个桃子它成熟度不够，要么就已经变质。还有就是，如果你闻起来它的果香特别的浓郁刺鼻，那么这样的桃子一定不要购买，说明它已经采摘了很久，甚至于这个桃子已经变质了。因此，挑选桃子的时候，它的果香比较淡，这样的桃子最好。第五点，看果蒂。比如说，我们挑选桃子的时候，要挑选果蒂翠绿的，因为果蒂翠绿的桃子，尤其是像这种上面带叶子的，说明它非常的新鲜，它采摘的时间还很短。反之，如果果蒂已经枯黄，那么说明这个桃子采摘的时间已经很久，那么这样的桃子它已经不新鲜了。因此，想要挑选到新鲜的桃子，一定要挑选这种果蒂呈现出绿色或者是带叶子的更好。第六点，看绒毛。众所周知，每一个桃子上面都有绒毛，我们用手抹一抹，连手上都会被沾染上绒毛。像这样绒毛密集，而且看起来比较立体的，
说明这个桃子它新鲜。反之，如果这个桃子表面非常的光滑，说明这个桃子不够新鲜，可能已经存放了许久时间。那么这样的桃子，即使它成熟度够，那么因为存放时间过久，这个桃子它的口感也会很差，甜度也会相对比较低。因此，在挑选桃子的时候，一定要挑选上面绒毛密集并且比较力挺的，这样的桃子就比较新鲜，吃起来口感甜度也会相对较高。第7点，摸手感。挑选桃子的过程当中，可以将桃子拿起来，用手微微捏一捏。如果感觉有一点点软，并且有弹性，那么这样的桃子它口感最佳也最甜。如果捏起来它相对比较硬，这样的桃子说明未达到成熟度。如果捏起来特别的软，捏一捏甚至会在桃子上面留下手指印，那么这样的桃子说明它已经过熟，因此不建议挑选，一定要挑选软硬适中有弹性的桃子。第8点，掂重量，和挑选苹果的时候一样，两个个头差不多的桃子可以挑选相对比较重一点的，因为相对较重的桃子说明它汁水比较多，吃起来口感也会比较的好。最后一点，看果形。挑选桃子的时候，可以通过桃子的外形来分辨。像这种圆头的桃子，它汁水比较多，甜度也非常的高。而如果像这种尖头的桃子，它口感吃起来非常的脆，甜度会稍微比较低一点。因此，你喜欢吃软的就挑选圆头的，反之，如果你喜欢吃口感偏脆的桃子，就可以挑选尖头的。这又被叫做圆头桃和尖头桃。据说圆头桃被称之为母桃，而尖头桃又被称之为公桃。朋友们，只要学会以上几点，再也不用担心挑选到又酸又涩的桃子。关于如何挑选到脆甜多汁、成熟度又够的桃子，你们还有更多其他的小技巧吗？可以在下方评论区分享出来哦。喜欢吃桃子的朋友，一定要把视频收藏起来，以免以后用到的时候找不到哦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如果对你有一点帮助的话，那么就请用你发财的手给我点个赞吧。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